Tandra Shulchurton Gunjiktinana, Dixel Hummer, Yerba Concert, Tanderton Bichuji, Cherbipa, Sambaranduba, Tamchilenders, Ariel Hayekatan, Lodon, Genercade, Trilum Tadame, Canum Tan, Joaquinji, Janum Chesumper. Tamchidirkat daki chirtana to kamzon dursum khwardin sayv lamarin bochi daki shor pamir damjuni kwachin chimburguni jibzonti Kakson tukji ngutu salda solo kamzon dursum gara khirsan Pama kara jimba nyekir nga sozor navni tirtuna jatsa so Quaterulama namla solvandi Zawlam zibi jantun chogni tan Tujilon tomyam bim tangava Nakchota tambaravi bitter juguchan Korndi chukar tobelon chinaba Trimid wodzir javla solvandi Kivshakam chinandola jitsir tere Trimid wodzirayon till tuhterim zodo Wodsalonchina namkin namjurpa Jigminalambi javla solvandi Pagban jiknawan shigatujin till Drua tarle judabi tida honam chogo Ritsatondan honchina namjurpa Jigmid jalvi nyakara solvandi Shirtra jalvi stibo javala Nastar to be one sugar kawar, some one pump to dingle around to learn. Jimmy Chuji, one borosor and Toma de Sonia Button, Mantle Manrum Sumundons the pass, Lama de Chuji. Stambini Javla Sorvan, Samso Telancorum, Jerembamala. Kanumza Churkirton Bal Honchnepa, Garden Honch the Zobal in Dilisel. We're meeting after one borosor and the Tonjid Competition level Simlapo, Simnidrecton, Jinbi, Rangelaston, Ron Gombi Totsider Baton, Hartulatim should Bavoyon, Domuzela, one brave chance. Tambi Jalmson sons of the past, Lami, Javla, Solva, and the Casson to give Shinji, love the soul. Tonjiter Gombar, Tobere, Shinji, Lo, Ristalon, Kishan, Kamasala, Chuzo, Domi, Tamtanyo, Batan. Comes a churki or Kim Chotamber, I Gizonja, or new distant to Jersa Quarta the name, Choman Rosos, Sosro Chukaratan. Tartu Dorjin Chansar and Gomza the woman Chuji, Portana, Tirsum Sergi, Kanjing, or Nid, Ransom Churka, Wonsum Toms the Ba. Lama namla solvan de Shestarazon el no tabatan no taranzin bi semni de tolvatan varte watsalarango ki bare Tirsum of Dirsanam ji tukji Chinjiran de tolvara senji lo Namka tam nyambi semchin tamchi ji tondo Yon tabar zugbi sanji kompon rambuchi tobrapsha, de tobrapsha vichit, zugba chimbo lonche nyetik ngundu, chi kamzom la mijalon, dans zimdin dernier den, jarnim chabrapshi bala, la tonton, zonton, chuton dans samyo ballet, titambo, la tonkaramba, sonir ni bar, zonton shabag capti. Arniba, Zonton Tenilla, Zoba Chimbolon, Chinetic, Tomon Shannon Gongondronum, Somum Lamatam Bizardin Chestavent, Jitur de Shavan de Larsum, Tomon Shingondo, Tomanangor Gondo, Yaman Armuzi Chalanilam Poetry, Sumio Bali, Titombo, Sonia, Niba, Tomanangar Gondo, Shabak Camnians. 给你但根本上司
祈祷大恩根本上师赐予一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有情父母，积生真的四生五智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庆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有分为出手艺、论义和结义分三。手艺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乃是大圆满隆庆心地供不供之前行，由无等上师无妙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此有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分，即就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哦耶，你把他们能够弄住了。lam tham chi jerme do kyab sun ruwa tang thaba chimbu shanchim chogda sem kiba galkin digdub jongwa dorji san hui gomdi tankin tsoksak ba mandir avdabji chikcher takchud ba kasili tsoksak stokbi hi rangil la shawi tapki tarfsin ba lamin nanjur tang tugyo pali ti tombo lam tham chi jerme do kyab sun ruwa chit tela kiamjuk viva tang kiapsen rotsel tang payan tang lapa tang chiba yopali tang dir kaps kiamjuk viva chaba ke kapris。第二有分为诸圣道之基石归一，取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其经委员罪障，年修金刚萨埵，积累虽愿资粮，只供曼扎罗，顿然断除思魔之孤沙里，积累资粮，自相续顺其正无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诸圣道之基石归一引导。那么此有分为归一的分类、归一的方式、归一的功德和归一的学处分四，而今天所选的是归一的分类。我的对啦，讲住伊娃啦，讲住个go伊娃，这去他们去接go伊娃讲住个go伊娃打巴因巴打巴啦，当多多一起打巴，当地我们人这个干事打巴那把人家送我觉得，当什么都比打巴个人家的，这到伊娃要个的，考上公的。샤찬르 다 때른 게 값은 지어 총 치심지 jamjuk 위와 샤바가 값this 皈依的分类呢，那么这个皈依呢，就是开启正法正门，必须要依赖于这个归类。皈依，那么开启皈依之门就必须要依赖于这个信心。信心有分为净心、愚心、诚心，而备忘录当中就是有分四个心，就是不退转的信心分四。而此等信心呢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就是小师道的皈依、中师道的皈依和大师道的皈依，皈依之分类。哦呀，当就从这起生机，jamjuk viva seguna tiji chapter sambi chapter tan tiji chapter tan yirji chapter terta viva shaba yok pali karsan compte ji chon ren ni ga ke japsen rotsert jamjuk viva de compte shetsan ta terang ke kapsen ji chimbu ke 다 잠주고 위와 잡선 로슬세구나 단데 삼비 차버 디지 차버 일지 차버인데 샤바가 갑디스 那么皈依呢，有分为小师道、中师道和大师道的皈依。那么皈依的方式就是以意乐和时间和对境而区分。那么此等区别呢，就是小师道和皈依和中师道的皈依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就是大师道的皈依的方式和他们的区别。我这。다 때는 그 지우 친부 그 잠주 그 위반도 셰피 값스 토머 년지 그 추인들레 년슬 그 삼반도 소치 송요 디그 추 셴 그 셰바포 라마탄 추 지와포 솜마그니까 그 토머 sim jit kanet logni ndurtar namka ndu karchivla simching chavyo simchin karchivla lerna dungal ke chavyo lerna dungal ke naru simchin tamchito namdur tanji dewar zobi sanji ji kombo tobrapsha
디 토브르 샤비 치트 니 데랑 그 값은 담비춘데 흑산라 돈 츠르진데 냠솔란 냠베고니 샤침 축데 특기바 그 고니 흑산고스 那么今天所宣的是大师道的这皈依的方式，那么就是所宣的方式，宣讲的方式、文法的方式比所宣的法更重要。因此，这故事宣讲者我上师和那么听闻法的弟子，你们同样的应该如实去做的。反观自相续，应该如实去做的。遍虚空之处，遍满众生；遍满众生之处，遍满痛苦。比这些痛苦所缚的一切众生，安置为究竟佛的果位。为此，我今天如理如法的听闻法，如理如法的所闻的法而做实修，如是被菩提心所摄受而听闻今天的法。我也得다 금식 그런바 탐지 있나 송 린 대 만주는 그거니 냥고스 同样的行为，也就是说取舍为颠倒无我而如理去奉行。오야 노지 쪼녹섬 즈마 주 문진바르nga 담치바 담치드双下리스 디스턴그 파르드 심바 주 팀출로는 디히 지 템비고니 데테랑 그 추드 냥고스 那么行为呢，就是三过、六故、五不耻，属于是所舍弃的。同样的六度或就是一致思想，那么是应该奉训的。那么此等如理如法的取舍而听闻今天的法。也得다티인디 거는 dorna 근호다 근식 탐짓双로 망줄 느즈고니 산지트 갈치스 总之就是说，动机和行为，那么取舍为颠倒、如理如法的而听闻法是非常关要的。也得너 파르치와 다단 데랑 그디 라콘디네데 추 삼비 롬마 탐질라 다 파르 슈소즈그티나 다지 걸노다 금슈 그름바 탐짓데 지 할리바즈 추단 탐바 추바즈 그 뭐마 어죽세고 나는데 할리바즈 슈소즈가르티나 약 능그 셈 지그리는 말 딘디 할람 파르치아 슈소 그 추년로 같이나 능그 셈이나 걸노 약화즈 어미우삼데 린니 딘디 처마 그 걸노다 금슈 그那么今天在此听闻法的所有弟子，那么外看你们的形象的话，那么你们的形象，你们唯一呢就是跟法相应的非常殊胜，但内在的心我是看不见的。那么从外的形象的唯一来看，那么内的心，那么自然也是应该调伏很好的如理如法。希望大众也应该如理如法的去听闻法。我也得，但呢，这些出家人把别人基于进步个。sambi chabar da rang ton maim par zanton la sanji che kompon to bi chit samba ti jorwa sem kit tamba yin la son ter 那么今天所宣的法就是大师道皈依的一乐呢，不是为了自我利益，而是为了利他真的佛果，也就是加行发心殊胜。我也得当考生就穷个300等。就人格300等，就进步的人就进步个300个，300更弄了，前边7个人呢，当的人个就进步个300，假使注意300个前边人个都买不着，人家当呢是把康松克罗尔这个东安来谈呢。대 조비산지지 공포 토비 돈 더타고 란돈 마임버 꼼축 섬라 짭슨 루위 삼바 어진 과집지 셈친 담짓 감섬 코르와 리축 등을레 타니 조비산지지 공포 토비 치트 더타고 삼바 그르고니
Der kommt zu Sambola, Jabson Road, Jura Semki Tambak, Sig Zenzgoni, kommt zu Sambola, Jabson Rwanda, Chiu Chimbuko, Sambi Chapris. 那么这个一乐的区别，小师道之一乐、中师道之一乐和大师道之一乐的区别，而此处所选的大师道的一乐也是动机的区别，不是为了自我利益，也就是不是为了自己从三有六道中解脱，而是为了变虚空的一切有情都能证到佛的果位，如是。那么就是说，都能从三有六道中解脱，证到佛的果位，如是的这个一乐去做皈依，这又称之为是加心发心殊胜。那么此也就称之为大师道皈依之一乐。哦也对。当地搞手这个村里的人呢，当然也只能origin上当了，都是那个当就是你个当今用是做吧，他们觉得的土巴是个人会讲用的土巴做起来的他土巴讲是那个得到可能呢讲是个马里得到的个人呢呢去土巴做起来是啥个呢的啥你当去土巴做起那些那个的讲是人呢但地搞是让就其中个三比七百讲这个三比七百的咱们是有那里知道的让土产的个那的会啥这个多的都是这样说呢没分的人个呢打的人个工作了家是如家是如记得的家是所有记得的就穷个讲究是三八日到的，就人个三八日的，就全部个三八个讲究是日的呀，可这人个进来是啦娘是灵魂的，接触到个人个sem接触到个东西是个呢sem接到能知东西sem到灵东西的，这去娘是灵，现在突把咱们这个会在当的东西门做的，东的人个sem进来。那么在雅清无尽禅修深处，那么在此书的出家众或在家中，那么并非是单单的一个文思就是以文思为主，而此处就是以修行之圣地，实修之圣地。那么也主要是以实修为主的修行者。那么此时的话，并说是应该以文思的，就是说。这个就是皈依的方式的依乐是这样，不应该光是停留在文字上或在书面上，而此等应该做实修，也就纳入相续，纳入相续就等于你在实修，应该这样就把此等依乐就是和怎么样的应该纳入相续的。我也对，的，但去谈这根本的为啥当的东西就东西是这个样的嘛？去谈这根本的人个打打个sem就头的吃了那的，人进来过来的，人个地当地到就头个有的米的，就说拉了难地过那里那嘛头，为啥当的东西就啥一起啥这个的东的难就啥的，人进来忙着呢，的当比去个产业的产的嘛的。那么此等一切法的这个义呢，不应该在文字或者书籍上放在词上，而是要纳入相续而做实修的。不然的话，光是你放在这个以文字或者放在书籍之上的话，那么此实际这法之形象是无法居住的。应该纳入相续而做实修而纳入相续的。哦呀，对。但呢，第几天不第第二年，从第上去年不马头就玩的，加上说话也闹说，对。第几天不是呢？第二年从第是他这的上去年不做比赛的公布马头就玩的三级去当跟到什么了加是说因吧他得到了第几天不是。那么接着就是皈依的时间是从即日起直至没有证得菩提果之间。那么皈依的时间就是从即日起，就是没有证得菩提，也就是究竟佛之果位之间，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就称之为是这个皈依的时间。我的，他先去土地那个，就是说木姑娘那说的，你呢第一个。第二年从的先去年不马头过玩的，就是说吧，人是的得到第得到人，
다다나 셔침 년부 마토기 와르드 지역네 셔침 년부 토 손티가 다 다론 꼼축섬라 잡슨조 곤 어리지나는 잡슨조 리 꼼축라 잡슨조 무군냠나 디캅스 꼼축섬라 잡스 조 마리 손那么皈依的时间从即日起直至没有证得菩提果之间就是皈依。那么如果有人想获得菩提知识，还需要皈依吗？对，第那说的上七年不公方投币第四对大年一那多举多当等万举问给属别让你几把他们去当真了人就比你把他当比第四如果已获得菩提，到那时的时候，本身就具备实力，是自在的，因此自身就远离一切这个畏惧的居住救度他者的能力，所以成佛是不需要皈依的。也对。第个是呢，让你到那做比三级的公方托上的，做比三级的公方个用的他们去打灯，让你的那康斯姆库瓦个东个跟几把他们去到那这餐的嘛，真的是可能人库瓦那个你比。先进他们知道呢，对，就比你把当单把个第一的人呢，他第他做的啦呢，对，让你当呢，当然工作了，加不是做过的人呢，工作了，加不是做过的嘛的是。那么一证的佛果，那么此时就已经功德已经圆满。那么此时功德圆满之时呢，自身就已经远离轮回的一切畏惧，不光是远离一切畏惧，而且能有救度他者的能力。那么此时一成佛的话，那么自然就不需要对这个三宝做皈依的。也对，他一的加不的，加不是说一的加不。三节个日一日俺当单把，去他把全部long当都比去你，给人他把啥当不呢？啥去渐渐他们玩的日比上就生活的，他们是教育工作什得到了当一。잡선도 사기 일 상지 취다 근동 섬 무대 따란 전리스 那么皈依的对境呢，就是说佛，就是说具十身无智的佛；法呢，大乘教法和正法；那么身呢，就是一地至十地末际之间的诸地菩萨僧众。那么此是共同外皈依之三宝对境，也就是说，如是就是皈依佛法僧是如是而认定。也对，当地。三比七百，第几七百，一几七百，三级，就穷当就人当就全部三个，加上如此啦，讲住了，七百三的都主要跟那七百三的，都有几个还够呢，为那，搞成就穷个三比七百，当然也是不得，俺送三个东西来谈呢。토리 섬섬스게 되어 돈도 삼바 팀출은 지금 정그 덕 라니스부터 ngānsōng sīm tāng tōrī sīm rīchuk dīngā lī tāni nyārāng drab chūmbi kōmbō tōmdō kū sāmbā tā jīw chīmbū kū rāng nī dā xīb māyīm par khachib jī sīm chīn tam chīt shibā kāngsīm kōrwā rīchuk tāng jīwā mnyāng līn dīpā tāg nī lā māng nī par rūzhūb sāng jī jī kōmbō tōmdō kū sāmbā tār tāw sāmbā lā chāpar tā uyā kū tār tāw lā tī chāpar tā yū jī tā tā khī gōn rī sī
那么此等一乐时间和对境，此等区分一定要区分清楚，也是大师道、中师道和小师道的区分都要区分清楚，要明了。比如说小师道的一乐，就是自己一人从三恶当中解脱而获得人天这个善趣的果位。那么这中师道的一乐，就是自己一人，就是说从三有六道的这个轮回当中解脱而证得这个声闻缘觉阿罗汉的果位。而大师道的并非是为了自己一人，而是遍虚空的一切有情，就是真的不就是远离两边而究竟佛的果位，如是属于是他们的意乐。那么此等区别一定要明了的。我也得，他跌到跌到人的三比切不到，地级切不到，一级切不到，三个切不到，那有别的，他们这个突然你够死。那么此等跟此相似的，就是意乐、时间和对境的区别，大众都要明了的。我也得。他一直切不三级，成都就得干的呢。可是一些人家单把这个呢，三级是那意思，三级多那意思。去呢，他把全部个去，龙个去当多比去，你个当那的，他把全部个那的去得到了，我真的意思。겐든 생두지도 잡슨 조사게 예를 겐든도 사탕보네 삽주진티 와르다 주비 상주상과 데르타라 다 tummu shi jiawil konchuk samsing dujida tertawala ngunzanris。那么皈依的对境呢，就是佛，就是居四生无知的佛。那么法呢，的大乘法，也就是大乘的教法和正法。那么僧众呢，一地至十地寂寞之间住的这个菩萨僧众，那么此就称之为共同外皈依之这个三宝。我也得，这地大个考证会拿他们的就从个lamka sanji sing tu jita chimzga ngun zanrjana drap chomba zga nyana drap chomba zga nan tendon drap chomba ndana ter klina arnamand ke phobor dugdan ke lagma yembi shenna na ta chi kili la chaps manjo ti tung gokhwa tamba tenyin la chaps jo son karsa tun jo son ka ta terang kapsana na sanji sing tu jita 그제 이히르가 당 담바 당니찬 때가 스클리타나 투가 니간다나 소소르트 메시다데 데 데르타라 산지스 돈르니 데라 잡슨 돈르스 比如说，之前的中师道的皈依的这个佛是阿罗汉，而阿罗汉的不皈依阿罗汉的身体，为什么他是一宿苦云地，不禁止自信？因此，他们所皈依的阿罗汉相续的这个密地智慧。而同样的，此处的这个大师道的这个皈依的对境，就是居住十生无知的，就是没有边多的身和意相续的智。那么此两者就没有区分的如是，称之为是他皈依的这个佛。哦，对，他。खारसा चियो जंग लाम के तारता चु सिंग दुजित थकबा चिंबु के चु सिंग दुजित में थकमन के न चुल लोंस तोनी के चु सिंग दुजित यो देर तावला चावसन रोनी सों तांदी कावसन थकबा चिंबु के न चु लोंग के चु दिन नोक्सम तोबी चु ता हपाक्सम सों यो का तक्सम तला ते लोंस तोनी का के चु सोजुर तो मेशी दा ते तावला而这个皈依的法呢，同样的在中师道的皈依法，就是说他所皈依的是他不承认大乘法啊，只有小乘的这个教法和正法，而大乘呢，大乘的这个教法正法无区分，如是而做皈依，就属于是大师道的这个皈依法之对境。哦，对，他跟的呢，说的他跟的呢，看着shir ndi jinjuk ta shir gwa ta shir mo wa tarta ko na te tarta ke phakwa se guna tarta wala gendam baz ngu karsun ji chung ji jang lam ko tarta wala gendam baz ngu zon ta tir gendan ta ge te yon skili tla chap samro tuk gwa ta ba te ni la chap samro ni son tan teran di kapsana 지우 진부 그 람그 잡슨 조사 그 일을 긴던데 침즈리지나
pakwa sa tambo ni sa jimti warta warta jinjin tama warta jugbiyo na shanchu sakwa te tawla argindan sing du jit tawla nguzun te la chapsan jonere tago kili ta tug ganiga sozur to mefshida dorna argindan kana kili ta tug ganiga sozur to wir mefshiba te tawla gindan ba 그 다 ndikhisi kunana te yir chapsan rosa ke yir gindan de zone ne te chapsan ro ne ris 那么同样的皈依的僧，中士道皈依的僧就是与扭依赖毁不烂的这个僧圣。那么同样，他们皈依的时候，不是皈依他们的身体，而是他们皈依他们相续的这个智慧密谛的。那么大乘皈依的呢，是皈依的，大乘皈依的就是一谛，就是说大士道皈依的这个对境僧，这个僧众，就是从一谛至十地末期之间的这个菩萨僧众的。那么此时所认定的这个菩萨，就是说僧和一不区分如是而认定，就是所皈依的这个僧众的。得到了就是就那里说得上级去跟什么的，我真是的或者呢只有进步了，然后当多的energy呢，假如说是number你等于说呢，假如个差不多number你等于说个，第那个特别进步，他们话的，他们是假如这个呢得到的。那么同样的，就是皈依的这个对境的认识，就应该如是去认识的。那么这个大士道的皈依，同样分为这个贤称或者是迷称的这个皈依。那么此处所宣的属于是贤众的这个皈依的对境。我的，他们能够加为的，他们能够的多大人个有那个我的，他们能够加为深入的在哇拉玛。अर्गुजुब जी सावा येतम चिल्ले जी सावा खांडू तो जुब दादन नते तारता कोन चावसन रोन रेसिक 那么接着所宣的是不共类皈依之对境。那么不共类皈依之对境，也就是迷称之皈依对境，是家子根本之上师，系地根本之本尊，实也根本之空性，如是而修持而做皈依的。哦，对。차버트 탐쪽 도르지니 부그 일 다 니바 자 오요와 롱 고바 상집지 심섬디스 那么尤其是书生方便金刚乘的皈依经呢，是楚所的脉，东药的风，庄严的菩提心。哦呀，对。但第个是呢，도르지니 부그 자윌 세고나 단더타워 자 롱 스텔라는 그 상집지 심섬드 다라 자그나트는 롱나트는 어팀출로는 더타 자그나트는 롱나트는 소나 다 고바 상집지 심다 리스론那么金刚乘之皈依，就是说这个脉风。那么脉风所居住的这个菩提心，居住脉药，居住风药的话，这个庄严着菩提心，就能感人如是而做皈依的。我这个把上去就什么的，他这个乱没把个你路多几个家人送的，你路多几个家人。꼼쪽 섬이 덱식 잡았음 시베서 단디니티게 훈조네나 꼼쪽 섬이 덱식 잡았음 잡론 틸리 라운진 찬칩심 모 라운진 특지했던 콜라 찬칩니 보바르데 잡았음 초 시바 슈다 겐다니 아니급지 잡일담 타르트게 잡일식분 꼼쪽 근디 서지 냥마 시베 옌테서 셴비 프랑스를 레비 추진실 메시른 직담지 비실 추는마니다 겐든 хтан지 짜면 마이노 손데 탐 타르트건데 잡이럭 식부터 까르지나 꼼쪽 근디지 근디 다그니타오는데 산지 냥마 식부터 오는데 짜윌 때 때리스
究竟无其实相金刚持的皈依境是，那么真实三世三宝三根本，这在这个心地的这个千禧年颂当中有的。那么真实三世三宝三根本，丰满明殿自行菩提心，本体自行大悲坛城中，乃至菩提国间永皈依。法和生死暂时的皈依境，究竟唯一的皈依境，就是三宝终极独一无二的佛宝。弥勒菩萨说：断骨、起火骨、无骨、又为骨。二法与僧众非用皈依对境的，因此这个唯一的皈依对境就是三宝这终极独一无二的福报的。是，他去当是工作生活呢，他三级去的跟当什么样可能？去的跟当你可不可加维的是？他这个加维了是不得干的是呢，工作跟的三级。也就是说，皈依的对境是佛法僧，而法和僧是暂时的皈依境，究竟唯一的皈依境就是三宝之终极独一无二的佛宝的。对。但的去到跟到你看，你可不加入因此当三级呢，他这个呢，这加是不你的因此的，清楚这些呢他先把个假设先比上。方式类去进是没事人这当去比是去那么你当跟的呢，但是加维买诺送的，他这个加是不得三级，但是加维的三级人送的，的第二个呢的送要可是。那么为什么法和僧是暂时的皈依境，而究竟唯一的皈依境就是佛宝呢？那么弥勒菩萨如是所宣的断骨、起火骨、无骨、又为骨，二法及僧众非用皈依对境的，而唯一永久的皈依对境，究竟的皈依对境仍然是佛宝，如是所宣的。也对。但这清楚说的是呢，也他呢相比方式类去进是说的的个呢。方式类去进是说的清楚的是呢，龙个去呢都能都个别说。东真的到底去了，这个古巴成为，这个人的这克么古巴人的反为是当上，到底去呢，咱公嘛头的，人家嘛，方法个，是吧？的没得吧是呢，对呀，的呢，双是这位去进是上的到呢，得人上的人。那么在此处，弥勒菩萨所应用的断骨、起火骨，那么此为何意呢？那么在下面做了注解的教法需要真悟其意义的，因为在远远本了悟意义是此句也就无有必要了，就像已经渡过了火，就再不需要传之一样的，这就是断骨。那么正法呢，在获得上道的时候，前面的道是所说的无常法，这就是起火骨。那么此就是称之为是断骨、起火骨。也对，他没些人这当接比些人说的对的，没些人行的就的没些的，年度当然节拍巴啦，上次上回拍巴那么就用的没比些当，上次拍巴啦三季就用的没比些当，上次说就那么大当安送跟这把的接比。这把的基比是单机教育的大个去那么你的跟的他这个教育买的意思。接着就是无骨又为骨。那么无骨就是指声闻缘觉圣者不具备菩萨圣者的功德，那么圣者菩萨呢不具备佛陀的功德，所有的凡夫菩萨仍然怀着恶趣的这个畏惧的，故而不是永久的皈依境，究竟的皈依境只有佛陀。也，但是教育蛮难说，他这个接干的是呢，三级第一工作什级当你真，他把去级个真是。속된 팀 타르투고 손지던 다 타르투고 제박식 버드까지 지나는 산지리 곰쪽리스
산지 때닐라 꼼축 섬 되었는데 산지 추 अर्गिंदं सम तेवनते सेंजी सिंपलांदी बिशरनान तबा चुजिक कचन शर सुगजन तेम तारतिको सोजितवन तरताव सों अगसे 那么究竟之归一处只有佛陀，他是三宝之自心，如云人人发生故，神意必究竟。那么究竟的归一处只有佛陀，也就是佛宝。那么他呢，就是三宝的这个自心。因此之故，如颂云就是说，人人发生故，神意必究竟，如是所宣。哦也对，当的特巴出去过去是出去点他的工作就到那干的是呢，特巴东巴山鸡工作。山鸡工作当去呢，多把去个当，单把去个，你人的意思。第突击的原本的去的没事吧，没事吧呢，跟等等，当然他这个呢的，山鸡吃了，去的跟的那个你干的呢的，山鸡吃了，山有比是那呢，他这个呢接山鸡可哪里意思？ 能人发生故，神意必究竟。此为何意呢？其中的能人就是指的本师佛宝。那么法身，这就是说正法身以及教法身两种，与佛心相续功德的法不可分割的，即是身众。这实际上究竟的归一处，只有唯一的佛陀。也就是说，法和身都居住在这个佛宝当中。因此之故是唯一归一究竟的归一处，就是佛宝。哦，也对，当这在往什也在那拉玛也怎么看出什么东西？在往什么当在当弄到体里那么当讲什么说个因此的我的那的前几代的人说我那的基本的都说那人说。 那么关于三根本，就是说上师本尊和空性和风脉明殿皈依的方式方法，在下文当中有详细的阐述的。我这当地甘德尔等呢，我让人突击西巴的做把进步高呢，加为严的，等呢在这个龙什来等吧让人想起这什么我啥吧，一起严拉。 Sidip danan do tarna devar se binye bos nak tarna ramsun ke yi tile nyak chis ni se yena ka tak ton achim bo yi tan lan dum na yi ni sam de yena mo ton yi tan ramsun sar yi tuji kanchip yi te la shakhsar ji tuji da nasr ji tuji ni le nasr ji tuji ner ton wir me be dagni te ramsum yir mo chimbo te yin 다들이 손으로 자윌때 특바침부 거는 자윌때 안도다 그냥 다디 리 시지 딕스 나지 딕스 안도나 zuba침부 그 자윌 섬的자버트 시나들이 손那么这里讲的本体自性大悲是大圆满的皈依境，所依的是风脉明点，冷依是自心菩提心光明智慧。如果归为一种的话，即是宪中里所说的如来藏。密中讲的就是说自然智慧唯一明点。倘若分为两类的话，这是本来清净大空性智慧和任运自成显现智慧。如果分为三类的话，即是本体空性智慧、自性光明智慧、大悲周遍智慧。大悲周遍智慧有包括外明大悲和内明大悲。内明大悲就是先空无别之本性，是三者无二无别的。那么此就属于是显密或者外三部、内三部，就是大圆满的这个皈依的这个方式。 哦呀，这yield得到的是，假如说个yield得到的，前边都有那的是。那么皈依的对境的方式，那么区别就是如是而做区别的。哦，对，当的他们觉得扎当、龙当，像这些心，我听出了呢，但。 嘎达当很直，
我东啊让着啥吧，推荐跟接些的，得到梦是得他们这个呢的啊，他这个产业是个努力得到za금产业、农工产业，我听出了呢，国把体力上去就三个产业，我听出了呢，我东啊让着啥吧，推荐跟接。我听得到个他前边的梦是前边的下个单呢，今年到呢的梦是下个都够，人个钱没去单呢他们多第咱们是得到的，第二个人个马上呢的第人家个他这个他们买把些个努力的我是那个جديتي تمشيلا ته جسني تسمشي يونا تاند تمشي جتونت جبجم بازونا ته كوت يون ريس تيرما ته تمشيلا كواز لوندا تشوكس 那么此等区分，那么比如说就是说风埋明点或者菩提心，那么或者说本体这个本境或者任运，或者说本体自性大悲此等的区别，比如说或者说风的这个就是这个形象，或者说麦的形象和庄严菩提心明点的形象，或者说它的这个本体空性，或者是自性光明或者大悲周遍的这个形象，或者说这个本境或者是人运的自性，详信息我也不会讲。如果你们以后做文思，对虚部的内外的虚部，如果做文思的话，那么就此时再可以做详细讲解。那么此时的话，大开心的就如是尽一节即可。哦也对，他这第几节本是那的，他这样出跟个一几节本的，他。第节本今三年特巴丹呢，是先去年播，先去很个重的马术节玩的，工作上播了，加上做玩的是。那先去年播，日巴第二十年播，我的马节玩个，我当那那个练苦了马是第一道呢，加上做玩的是。那么以上属于是这个皈依的对境，接着皈依的时间就是依照因法相承而言的话，在没有安住在外菩提果菩提树下之前，在没有现前类菩提果觉性如来藏之前而做皈依的，或者是按照密宗的讲法，在没有苏醒本尊本体之间而做皈依的。哦也对，他第二道加不什么东西加上说啊，对了，直接当直接等着我你要个，他加不什么东西加不着哈个呢，他们讲的他就前站冲站起什个一当三八当一当第什个前边当呢都要看他第二当都那呢前边什么当单比他加上主啊的啦接的呢只讲着你要个算单的这上瘾等着学的就别人告诉他第怎么这个等个学生就是。大师道呢，居住以上三种提点的皈依，小师道、中师道和大师道，比如说依乐、时间和对境这个三种提点的皈依。那么此皈依呢，又分为因皈依和果皈依两种。那么此明天再继续宣讲。哦呀，他别人对咱们就做这样的。sonam de tamchi de zba ni de tomni ni be janam pamchi je ga nan che walwe tuba tribin sole do a dolore go Oh